现在两个人要唱《明天你要嫁给我》。现在请这对 couple。先来一个男生特写，看着他滋润的笑容。哎呦，还有我们这里娇羞的新娘。哎呀，娇羞的新娘，娇羞的新娘。新娘果然很好。新娘虽然很害羞。你好适合做那个司仪啊！以后你就两个人互相对视一眼，你看一下，我看一下，你好可爱哦。春暖的花开，带走冬天的感伤，微风吹来浪漫的气息，每一首情歌忽然充满意义。看他会不会走音啊？我就在此刻突然见到你。女生很好。要不要开灯啊？开。要不要？好，我这我配合你们，我配合你们。听我说，手牵手，跟我一起走，创造幸福的生活。哇，终于把他们放到一个框子里了。明天就会客气，今天嫁给我好吗？看他们笑的。就领你的好，主任上去。就领你的好。Link in the house. IQ big in the house. 棒棒 in the house. 主播是不能太简单。换一个手手来。猫猪恋，猫猪恋。我是手上去。哦，唱了他脖子上青筋都冒出来了。每一首情歌都很勾起回忆，想当年我是怎么认识你。女生。秋天没有下结局，秋天的孤单，北风吹来苦辣的思念。唱得很好。鸟儿的高歌唱着不要别离，此刻我多么这是合唱啊。听我说，手牵手，跟我一起走，过着安定的生活。昨天已来不及，明天就会客气，今天你要嫁给我。听我说，手牵手，我们一起。怎么没有牵手啊？昨天不要回头，明天要当白首，今天你要嫁给我。叮当听着礼堂的钟声，我们在上帝和亲友面前见证，这对男女现在就要结为夫妻，不要忘了这一切是多么的神圣。这是我唱的对吧？日子苦了，永远和他在一起，爱惜他，尊重他，安慰他，保护他，两人同心建立起美满的家庭。你愿意这样做吗 ？Yes, I do。我太伤心了。好啊。